2024年 MotoGP 车手市场迎来了最为白热化的竞争阶段，22位车手中仅有4位确定了明年的席位，其余18位车手都处于可交易状态。其中最引人注目的莫过于杜卡迪厂队席位的争夺，因为这一年杜卡迪厂队的23号巴斯蒂亚尼尼的席位合同即将到期，杜卡迪似乎不愿再等待这位慢热型选手的成长，于是杜卡迪席位的候选名单中出现了2个人，一位是马丁，他是去年的世界亚军，也是2024赛季积分的领跑者，另一位则是马奎斯，目前围场上最成功的车手，拥有 GP 组别的6个世界冠军，而且他还在本赛季迅速地适应了杜卡迪。虽然说成绩不如马丁，但加上无与伦比的声誉与商业价值，使他成为了席位的有力竞争者。那么杜卡迪究竟会选择谁呢？带着这个疑问，我们回到比赛，马丁顺利地赢下葡萄牙站，并且领先了第2名的巴格尼亚29分。然后比赛来到了意大利的穆杰罗，意大利的知名体育媒体米兰体育报报道，马丁已经赢得了杜卡迪的厂队席位，但随后被马丁辟谣。Hombre, el team no está hecho. Al final, para llegar a hacer un contrato hay que tiene que pasar días y bueno, que las dos partes estén de acuerdo, ¿no? Pero bueno, básicamente han hablado y la primera toma de contacto ha sido buena, así que nada, esperemos que salga todo como queremos. 马丁似乎占据了上风。杜卡迪赛事总监 Gigi 频繁出入马丁所在的奔马车队维修房，舆论也普遍认为杜卡迪会选择马丁。然而，马奎斯的态度让局势变得复杂。Porque si tienes el último material en el Parama, que eso es una opción para ti. No es una opción. ¿Por qué? Porque no es una opción. 他明确表示不会从一个卫星车队转到另一个卫星车队，暗示如果不能进入杜卡迪厂队，他将考虑其他选择。这时有趣的来了，在采访完马奎斯后，媒体又再次的采访了马丁。现在的马丁显然已经心事重重了。马丁没有想到马奎斯会与他正面竞争这个席位，所以这一刻马丁开始慌了。他以为马奎斯会同意杜卡迪的建议，去奔马车队，获得与厂队不相上下的资源，但马奎斯的态度十分明确，那就是进厂队。在各方势力的拉扯间，意大利站拉开了帷幕。首先开始的是冲刺赛，驾驶 GP23 的马奎斯超越了驾驶 GP24 的马丁，随后马丁摔车退赛。不过，杜卡迪总监 Gigi 的举动做得滴水不漏。他先是安慰了马丁，然后再前往马奎斯的维修房表示祝贺。或许看到这里，大家还是没看明白杜卡迪究竟要选谁。那我们不妨先继续看看周日的正赛。正赛中，巴格尼亚领跑，马丁位居第2，尼尼第3，马奎斯第4。如果以现在的排名完赛，那么一点问题都没有。但是问题就出在了最后一圈，尼尼干净利落地超越了马丁，把马丁挤到了第3位。在比赛结束后的马丁的车载视角上，我们可以看到他很懊恼，丝毫没有登上颁奖台的喜悦。在这如此关键的一站比赛中，先是冲刺赛摔车，又是最后一圈被超越。很显然，马丁对自己的表现非常不满意。而相反，获得第4的马奎斯却是喜笑颜开。面对压力，2位选手表现出了截然不同的竞技状态。那么，如果你是杜卡迪，你会选谁呢？终于到了杜卡迪的决定时间，因为前面他们说过会在意大利站结束后公布答案，而杜卡迪的决定是马奎斯。随后，马丁联系了他的好朋友大一让阿普利亚的赛事总监起草了一份合同，他们必须赶在其他车队反应过来之前签下马丁。I said to Massimo, you need to write the contract immediately because I don't want that KTM will call and will give more money, or that Jorge rethinks and decide to go Formula One or whatever. This opportunity you need to take. Let me introduce you the new Aprilia racing rider who will replace Aleix Espargaro. We felt like 2025's rider market, the silly season, was going to be probably the silliest we've seen. Marco Bezzecchi slotting into Aprilia's factory squad. 在杜卡迪签下马奎斯后，触发了一系列的连锁反应，他们失去了一个卫星车队，同时还失去了贝泽奇、尼尼、马丁。那么杜卡迪为了一个马奎斯这么做值得吗？
Overall, we are weaker than this year, but for the factory team, we will have the best ever riders in the history of Ducati. 尽管失去了一些车手和资源，但从长远来看，杜卡迪的选择无疑是值得的。马奎斯的加入不仅提升了车队的竞技水平，还带来了巨大的商业价值和品牌影响力。对于杜卡迪而言，这是一次战略性胜利。